这个机会出来代表所有的牛来祝福这个心意。我想到这个机会，是不是因为我上老？不是呢，我那么虽然八，我阁不是上老的呢。吼、哦，啊，敢是我上有学问？不是咱在座阁有大学的校长？吼、哦，我想到所有的我这个机会，我就想啦，因为吼、哦，我两个查某囝吼，拢三十几岁啊。到今吼，先不比吼，无挂车无上班啊啦。吼、哦，因为因坚持吼，我下课无食素食吼，因两个卖钱啊，这个对。啊，所以到今吼，师傅吼，老公跟因啦。啊，你既然吼，查某囝，要今个啊，准备好照顾吼，咱先来照顾吼，这个心情好啦。所以我才有这个机会吼。是、哦、吼，现在吼，浪子回头金不换，我们给他一个掌声。哦，啊，就是安怎呢？因为吼、哦、有师傅菩萨在教，啊，咱师傅吼真好教，咱师傅外念的呢，真侪吼，哎，歹只吼，啊，教教来吼，拢变怪只呢。啊，我吼安尼几啊摆几啊摆，我咧甲观察这个怪只吼，伊吼伊真老做工的，你看伊身材足好，对不对？吼、哦，啊，有阵时啊，一卡大卡崩吼，啊，你一个人练起，啊，对后边啊，那阿妈。啊，对头前，啊，大粒干，细粒干，他很耐苦啦，很耐苦，什么事他都肯做，这个很不容易，现在年轻人不容易啦吼、哦。啊，跟你看下呢，我刚刚一初段吼，伊的心吼真油呢，安怎油？就是安怎呢？伊伫外口，我伫内底，他以为伫内底吼，当下啦，这个范围吼，譬如摆大概一段好的时间，用得稳。要用午餐呐、啊，要用晚餐呐、啊，啊，中午在内底哦，内部吼，在大殿的施工哦，拢在个建议啦，在个休息休息，啊，个规个检讨会安尼，所以食饭吼，拢来延误嘛，好、哦，等于我当初你好哇，拢做午餐，每个拢吃掉啊，就是这个念头，他每一次、每一次、每一次来催我们，先假假的样子，唔通做汤粿摇不动，啊，我当下我真正是离不开。啊，伊就安怎呢？用台湾吼，较建议甲迄个师傅吼讲吼，内底吼都有足侪吼内务之工，还有说给他们留饭，所以很贴心呢。吼、哦，人虽然粗大，心加油啦。我相信你将来吼对这个熟分吼，一定也是用这样的一个细心来对待。啊，看我做辛苦的时，会去买饮料来请我。好、哦，所以业主吼。不是这么多好娘的，伊嘛有对照顾的父母，就是咱老爹跟奶奶。那这老爹跟奶奶这一对老人家吼，一个长期以来拢替咱极光寺是聚会体能人进士，这就这代志，服务很多众生，真的是他们很低调，他们非常非常低调，拢默默点点安尼做工课，一个就这当。所以哦，你看哦，人家哦，这嘴张来哦，这家嘴喝哎，今天这么多人来祝福他们，不是凭空而来，是因空是这出嘴多人呢。阿哥毛一个喝大酒呢，以前喝大酒吼，脏吼，为了其他代志哦，一天搞个臭臭就不完。哦，他说你要理解那些哦，有机会借来看人家，第一点他替我哦，当众哦改变足够，功能部位，第一部位就是讲哦，补是要带来疼。第二句话就是讲，我一点没有受过癫痫天痛，所以我这么好可以请念主哦哈合掌，然后说很大声，全部都听得到的音量，说第一句话，哦，是在传来听哎，请大声说出来，谢谢各位的祝福啊，哦，是在传来听哎，所以你们这十分好了。对啊，这个孝顺的爸爸妈妈，一直今仔日真济吼，阿兄阿嫂吼，阿甲亲人都来了吼，你太放心，恁有一对有一个好家世，阿哥吼有一个吼好亲家，亲家有拢足好诶，这款吼一定先来做水当，会使甲你挂保证。阿大呢，你看是会哭了，莫学团来听吼，爱哭了吼，真的大家都替你很高兴。那淑芬吼怎么好？我非常恭喜哈、哦，那个念祖哈，一定要传给你的美
美娇娘哦。我咧讲美娇娘，其实有两个意思，一个意思来讲哦，第一摆哦，我看了面如草图跟来极光寺的时候哦，我不知道呢，因为我第一次看到竹坤啊，啊，我讲面如说，面如，哦，你怎么变这大汉了？所以说竹坤很年轻，我说美娇娘。然后面子公不啦，还公过啦。然后呢，等一下他又过来跟我说：“吴老师，你我刚刚你看给我讲拍水啊，你说我感动，一心哦，一面拍水，一面哦，我无听着那个欢喜。”好，面子今天就后悔了，一面吼在嫁一个东西，还是要娶一个东西，不是遐尼简单呢。我两个查某囝哦，囥到即摆吼，拢无好心办法的，因就是天生哦，拿起东西会点个外。但是我看哦，苏根哦已经碰上了，念祖你也碰上了，真是非常非常的福报。第二哦，秀芬哦，伊真贤惠，伊虽然还袂哦念祖出入门啦，但是含这个未来的大家即卖已经死啊啦吼，含这个奶奶，我定来看，因为我拢在做志工嘛，定来看奶奶在咧播音，切出一个粗丝面，莫名叫，伊主动拢跟在旁边，然后把小舅母看着奶奶需要什么，伊就较紧去做什么。这是一个好媳妇的表现哦。啊，第三哦，秀芬也真聪明。伊安怎呢？我最近有一个感受，就是咱的疗房菜。疗房菜第一天哦，早起的时候，哦，好多人来拜拜哦，然后拢规个吼，一道拢徛到楼，徛去到楼顶，徛到泥里。啊，因为第一天哦，有很多年轻的职工都还没有赶到，北部的太远了，赶不到。那我缺人手了，那怎么办呢？我就抓着淑芬。因为淑芬那么训练过，因为我自我内部自工的工作爱护没看的样子，啊，我无法度啊，我总我表示我以为我淑芬，我吼拜托拜托你拜托，老店吼真的一堆人，我欠卡手，你会当去另外照顾一下。伊虽吼拢无迟疑哦，伊是甲讲好，我就去传个照顾者。整个在招请的医师，楼上整个让我很放心，一点都不担心，而且井然有序。我后来我听领导，伊安怎呢？伊吼以前吼不知道，足长的时间，苏芬姐姐足大个公司在做采购，能力非常的好，精刀划极。所以这个划极，我就想到，苏芬有这个专才，啊，我知影吼业主吼，他安怎呢？较海派，吼、哦、较海派，所以变成了吼阿姨啊吼，甲恁安尼吼，期待。所以说阿婆吼爱分工合作啦，这一定要记得。除了钱啊，反正你这个经济的部分哦，一定要转换太高哦。好，然后是转换钱。那除非呢，还是一个吼真好的家人的对，因吼因爸爸妈妈吼有表示呢，讲吼甲念主动讲，我无要求吼，伊安怎，我甲要求吼，你甲我吼好好听我这个，我听就好。啊，佮伊大声甲伊大声吼。嘛，个苏芬讲嘞，讲你即马吼开始嫁啊，你就爱安怎，爱分担吼，你个安排的辛苦。你看，都非常的明理的家庭，所以吼，我嘛要甲老爹吼、甲奶奶讲哦，一定要很放心，有一个很好的媳妇以及很好的亲家，吼、哦，真的是很恭喜。然后两对新人呢，双方的家长吼，那爱情奉献，你安怎嘞？你看今仔日是伫这个文化宫第一点嘞，受着遮尼侪人的照顾吼。这你怎样不是普通人的在这位置上不是普通人，你是什么人？你是无杀生，吼、哦，还学问吼真精进。你看今仔礼拜大家拢来参加这个聚餐，真精进吼，身心拢真清净的修行人。好、哦，求了这么多亲近的修行人来祝福，阿哥吼有师傅啦，督促，咱头头讲的督家人，师傅看掉嘞，所以这一对新人吼，我相信。他们一定会在这样的一个祝福之下，以一点的安怎，吼，给互相吼，拢会做善待对方的家人，吼，会做友好对方的家庭，吼，是不是互相会互相吼尽量？那所以我在想吼，最后了吼，最后我希望今天在座的各位能够都把今天呢参加这一场的功德，拢回向这一对新人。他们的家人，希望他们能够长长久久，好、哦，然后牵手做菩提眷属，永远
好好的走菩萨道，好不好？谢谢。我相信吼，足侪人，把家己的囡仔饲到足大汉。那妈妈吼，看到这个女儿，虽然真欢喜，讲有一个归宿，啊嘛是心嘛是真疼的吼。啊，这对父母现在心里也是很欢喜吼。我相信也个心无动作，找我囝来听。那我即卖希望讲，一对夫妻两对老大人，请有遮大汉的心灵吼，在佛菩萨面前。大家把你们自己的父母吼，拢总拜三拜来答谢他们的养育之恩，好，来，要拜下去啊，来，拢总这几位吼，来一拜，把你们答谢吼，起来，再拜。起来，三拜，好，起来，好，麻烦妈妈先可以。好，我们祝他们好。